纸箱。小兔子，小兔子，你看，你看，一座大房子。大房子真好呀，我们进去玩一玩吧。咦，这儿还有扇窗户呢，我看到蓝天了。哈，我也看到了。哎呀，宝宝，下雨了。没事没事，这样就淋不到了。听，滴答滴答，小雨点在唱歌呢。雨停了，小兔子，我们再出去玩吧。好啊好啊，宝宝。小兔子，我们把房子变成一架飞机，好不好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这样我们就能上天了。飞起来了，飞起来了，哇，好高啊！飞机降落了，咦，咕噜咕噜，是飞机在叫吗？不是，小兔子，是我们的肚子饿了，该吃饭了。啊，这么多好吃的东西，小兔子，你想吃什么？我请客。吃得好饱呀，小兔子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到家喽，到家喽，宝宝，快进来，我们一起睡觉吧。晚安，小兔子。晚安，宝宝。